吃过饺子，但是您未必吃过彩色的饺子，而且一定没有吃过四五岁的孩子们亲手包的彩色饺子。没关系。上周六 ，Herzville 天士力康平大健康管理中心举办了一场喜羊羊健康亲子派对，其中包括了亲子乐包饺子体验。来自本区的30余名华裔儿童及家长到场参与。在现场，孩子们在家长和老师的指导下，展示了很高的动手能力，一个个五彩缤纷的饺子，像一个个精心制作的手工艺品，让人只想欣赏而不忍吃掉。包饺子活动不仅为家长和孩子提供了彼此相处的机会，更用这样的方式让孩子们了解和接触了中华饮食文化，产生了更多的情感共鸣。他自己也动手包了几个什么 Wimbo 饺子啊，很多绿色的固定饺子，他还是第一次，挺好玩的。这个饺子是我们中国的传统文化的这个食品的代表，然后让孩子亲身参与到其中，我觉得主要是让他们亲自动手，这个对他们来说我觉得挺有意义的，觉得很亲切啊。这个用的这个方式又很好，让小孩子和家长还有学校可以共同的interactive， 就是大家都会共同的来参与把我们的饮食的文化和我们的教育文化这样融合在一起。所以我很高兴来到这个应该怎么说天士力康平大健康管理中心。天士力康平大健康管理中心是一家集健康、医疗、养生、教育于一身的综合性服务机构，目前处于试运营阶段，在此期间将为大家带来多项免费健康课程以及健康活动。包饺子活动结束后，健康中心还举办了幼儿潜能开发课程中英经典诵读，孩子们学习和背诵中英文经典文章，中文选择的文章是《弟子规》《论语》，英文选择的文章是一篇希腊神话。通过中英文诵读，增进了华裔儿童的双语文学鉴赏能力，丰富了孩子们的文化底蕴。对他们来说，意味着今后走向世界，不但留住了他的传统文化部分，他还能走向对他个人而言的全世界。因此我们不仅仅说是某一种语言或文化，我们说的是多元文化。